天长现在前往日本领海，在日本领海内不能从内不是无害的航行，不要进入日本领海。海上保安厅 TN95，日本海上保安厅 TN95，这里是中华民国海巡署核心舰。回答你，我们现在正在我们中华民国的领土，请你们不要干扰我们的活动作业，请你们马上离开，请你们马上